柠檬，我们在一起吧。这句话藏在我心里很久了，我一直都忘不了那一天。你不顾一切的回来帮我，那时候我特别感动。当时我就想跟你表明心意，但我也知道那不是好时机。如果那时候你是需要靠爱情来拯救，我想我可能就不会再喜欢你了。你得靠自己站起来。事实证明也做到了，现在的你比以前的你更招人喜欢。所以你是答应了？话是怎么说的，但是我还是想听你认真的跟我说一次。柠檬，我想做老宁的女婿。爱的谜终于等到解开的时机，感谢你让我接受了漫长的假期，带着满格。他们非得看我没拦住，我就说别急吧，露馅了吧。那个陆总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咱们撤吧。陆总你再酝酿酝酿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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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走走，站住。心动序曲到心动的进行曲，太多太多。